是韩国的学生的作品呢，非常的突出哦。所以接下来看的这两段呢，都是韩国学生提交的作品。那么首先要看到这位呢，是来自韩国的三人组合，他们今年呢大概是从15岁到16岁，他们是何俊宇、金东汶和金佑敏。这三个学生呢，都是在3月呢到了北京，那么是来参加这个叫做模拟联合国北京国际大会。那么三个人一起参加这个大会之后呢，也有一些感受，来跟大家分享。我们一起来看一下。 你去过中国吗？你知不知道中国的有名的地方？我们知道很多中国的地方，中国有又大又漂亮的地方。现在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觉得最好的地方。我们最喜欢中国的长城，中国人建造很出色的中国的长城，这个墙又大又长。 长城大概5500英里，我们觉得这是惊人的事。这个墙有很大也很窄的阶梯，长城很有趣的，因为长城的走廊鲜艳，以后走入长城，风景又漂亮又伟大，所以你爱中国。我们也喜欢故宫，故宫很大。 这个地方有9999个房间和800个建筑物，还有我们觉得故宫很漂亮，因为故宫有很多鲜艳的东西。如果我们再去中国，我们当然再去故宫。这是天安门，天安门在北京，天安门的名字也是 Gate of Heavenly Peace， 天安门很大。 天安门是红色，我们觉得天安门很漂亮，因为我们最喜欢红色。我们觉得中国是很好的地方，因为中国有很好的历史遗迹，中国是最好的地方。如果你要去旅行，去中国吧。 这三个学生呢，真的是非常有创意啊！这个天安门就是 Gate of Heavenly Peace， 我很喜欢他们的这个，听起来呢有点很有特色的中国话。好，我们先来看一下评委的打分的情况，3分、4分、3分，好。 接下来呢是另外一个韩国的组合，那么这是一个2人组合，这两个人呢都是14岁，他们是 Jenny Chang 和 Christy Kim， 这是来自韩国的一对姐妹花，那么他们记录了今年呢在北京观光的一些经历，他们都是韩国国际学校的学生，那么也在这呢感谢韩国的国际学校，因为这次呢韩国国际学校的学生呢提交了不少的作品啊，他们作品其实都真的很棒，而且呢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他们的中文呢说的真棒，好，我们来看一下他们的作品。 在北京观光，北京市仅次于上海的第二大城市，是中国的首都。北京的人口超过1700万人，北京不仅是中国的政治、教育和文化中心，也是世界闻名的旅游城市。 北京的第一景点是紫禁城，紫禁城坐落于市中心，曾经是明清两代的宫廷，现在被称为故宫博物院。这座长方形的宫殿建筑群是世界上规模最大的宫殿建筑群，占地面积超过74公顷。 紫禁城的前边是天安门广场，这座广场又是世界上最大的广场之一，大小约有60个足球场。广场位于2个古老的门，天安门和前门之间。广场的东部边界是中国国家博物馆。
建难门不仅规模庞大，也是世界上最具有纪念性的城门。在明清年代，它是皇宫的正门，中国国家博物馆是为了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十周年而建成的十大建筑之一。当然，我们不能不谈著名的中国长城。最初长城是为了防御北方游牧民族的入侵而修建的，长城延伸约6400公里。然后在城市南部有名的景点是天坛，天坛的大小有273公顷，超过故宫大厦的3倍。它是在中国最大的古代祭祀建筑群。最后，除此之外还有很多地点，例如北京奥林匹克体育中心和专为奥运会所建的建筑等等。正如你所看到的，北京是在中国最有吸引力的城市之一，有很多极尽彩又有历史价值的旅游景点。好，我们刚才看到这对姐妹花的短片啊，真的是中文说的蛮好听的。我们来看一下三位评委的打分情况。2分、3分、3分。好，我们现在也请我们现场的评委，就是北美新浪网的市场部经理呢，梁妙珍，来给我们点评一下这两位参赛作品。好的。我先说一下哈，其实这个两组都是韩国的小孩子，而且他们的年纪都是很小啊，是非常值得鼓励的。而且呢两组的中文都是说得非常好的。我先说一下三号的那个15岁到16岁的三个小男孩的，他们呢那个都有那个中文英文的字幕，然后呢解说是解得非常的清楚，而且可以看得出来他花了很多的功夫在做这个短片的，用的虽然他是用的是照片，可是他们是用的非常的很活泼，他整个片的那个技巧都是很完美的所以我非常特别喜欢这一组的。然后呢第四个就是两个14岁的小女孩，她们国语那个讲得非常的好，而且呢跟其实她们两组是很接近的，她们那个手法是很接近的，就是这个第四组呢它唯一就是比较长了一点，他们的解说有点太长。那么也希望这些姐妹花还有韩国的这些小朋友们呢要继续努力啊，明年呢继续来参赛。其实我们这次比赛呢也得到了我们的赞助商是 IQ Chinese 大力的协助，所以在这儿呢我要请出呢 IQ Chinese 行销业务经理 Sharon 许逸娟小姐。谢谢维平还有主办单位，非常感动贵单位这次举办的这次的活动，为学生举办，也非常感谢让 IQ Chinese 有这次的机会能够让各位同学能够获得我们在市场上这个独特的产品。那 IQ Chinese 已经在这个我们市场上已经有200多所的学校有在使用，打字学中文，让学生能够随打随听，让学生能够像有老师在旁边一样在辅导他，这是我们最独特的地方。希望各位同学有了这套产品之后呢能够更快乐的学中文。这套产品呢现在就在我的桌子上，是 IQ Chinese 的 software 对吧？对，这是我们的打字学中文的最主要的产品，然后还有这个教材软体的部分，写测读，对，写测读非常好，这是赠送给这次获奖的同学。好，非常谢谢您啊，许经理，谢谢您，谢谢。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